大家好，这两天的寒流是不是各位的老化油车冻得不要不要的？现在是礼拜天的下午，气象报道是说今天晚上会最冷。那因为我的车在夏天的时候不会有这种状况，在这波寒流来之前，我也没有这个状况，我也是一触即发。然后我只要热车以后，就是自动主风门关闭以后，我的车就会正常。但是昨天礼拜六寒流来的时候，我有发现我的车也开始稍微会这样子了。那刚好前一阵子有一个网友也是问到这个问题，他就说他夏天的时候，天气热的时候，他可能热车结束刚起步的时候会稍微no go，然后冬天就天气冷就比较严重，甚至会熄火。刚好借这个机会，我跟各位讲一下。我之前好像有拍过一篇，就是跟各位说，如何去改变自动主风门的关闭时间，就是调整它那个桶的那个阀体的长短。那我本来今天要拆下来给各位看，然后很不幸的，我的那颗十字螺丝也出现了滑牙，然后我现在是整个都转不开。那好险是因为我这个阀体它还可以转动，所以我刚刚是稍微朝这边，然后我尽量把它反向转到底，反向转到底，就是因为那个阀体你留的那个间隙越窄，自动主风门作动的时间就越短。像我的自动主风门大概都在1分钟出头，它就完全关闭，就是你一发动怠速会拉高嘛，然后拉高以后，它关闭以后怠速就会往下掉。然后我大概都是1分钟出头，我的热车就会结束，自动主风门就会关闭。然后像那个网友，他是说他大概只有30秒左右，他的怠速就开始往下掉。其实我是建议各位，你们如果在调整自动主风门那个间隙的时候，尽量维持它的作动时间在1分钟以上。当然，可能这个夏天会比较耗油。问题是像老车很多，像我们的活塞环啊、气门，它那个间隙都会因为磨损，间隙都会比较大。在天冷的时候，你必须让车子有更长的时间去热车，让引擎温度起来。然后那些间隙过大的，当然间隙如果真的大到一个程度，这个就必须要更换了。所以说你必须让引擎的温度拉高以后，让那些间隙慢慢的密合，因为热胀冷缩嘛。让它膨胀以后，让它去密合，你的车子的各项状况就会比较好。然后像我的状况，因为我回复那个网友，他后来就没有再回复我任何东西，所以我不知道他的真实状况是怎么样。那像我的状况就是，像这2天比较冷，我热车以后，怠速往下掉以后，我在发作的这段期间，你的油门你会觉得很空，你要转动的幅度要大一点，好像才吸得到油那种感觉。但是你只要车子骑热以后，一切就都好了。所以我建议可能各位，如果你的老化油车也有这种状况的话，这个自动主风门尽量调整在，这个可能就是要慢慢去调整了。你要调整那个桶的那个阀体间隙，自动主风门的那个桶跟化油器那个座，它那个间隙尽量能够维持在大概1分到1分半之间关闭。我觉得这样子对车子在骑乘上会比较好，这个现象就会比较轻微啊。因为毕竟我们化油器车里面这个真空膜，
里面那个真空膜，说实在话，你天气真的太冷的时候，它也会变硬。然后当引擎的温度起来以后，它那个膜会变得比较软一点，它的反应就会比较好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说，当你车子起热以后，这些状况就会消失的原因之一。真的很不幸，我拆不起来，我怎么拆都拆不起来，因为那个十字已经快变圆形了。我那个除非把整个化油器拔下来，慢慢敲，敲完以后还要换螺丝。然后我现在手边也没这种螺丝可以更换，所以我今天就没办法拆下来，跟各位解说那个状况。总之就是这一颗，如果你都没有调整过，就尽量不要调整。因为说实在话，毕竟原厂这种东西出来，它有它的考量所在。除非像我们这种很旧的化油车，因为它各个零件，活塞环啊、气门那个密合度、间隙都会比较大的时候，真的逼不得已再来做调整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你调整完，其实你看啊，像我这个转动算轻松，这个也都不正常。你如果仔细看的话，看这边，我不知道这样你们能不能看得出来，那边黑黑亮亮的，那个也不正常。那个就是应该怎么说？那边有稍微在油漆往这边漏，像这个。我现在这边看里面那个缝，它是有点油亮亮的，这个也都不正常。这个黑应该是有点在偷吸气啊。然后自动主风门就是它那个上面有一个橡胶环、橡胶圈，那个在安装的时候要小心，你不要去凹折到，或者说你那个已经看起来状况不是很好的时候，那个也都必须更换。因为自动主风门如果它这边有出现漏气状况，你整个怠速都会不稳，然后甚至会出现挠钩的状况，多半都是因为这边在偷吸气引起的。因为像新的自动主风门，它这边调整好以后，它这边都会有上胶，所以一般你新的光右手转，有的真的是转不动，你必须拿工具夹住它才能转。今天这个拆不起来，我真的拆不起来，我没办法做很仔细的解说，只能各位自己去意会啦。如果你的车，你们的老化油车在寒流来的时候，这个状况很严重的话，真的没办法，就是像我一样，先往回调，逆时针转，因为你逆时针转，这个阀体会起来那个间隙就会变大，然后它就能增加你热车的时间。我目前也只能这样做啦，因为拆不起来，我自己也没办法换。好啦，这个很简短的气温过低导致老化油车、热车、挪购，然后油门不顺，甚至会出现怠速过低熄火，都是自动主风门搞出来的。各位可能就是如果有需要的话，自己做检修，然后检修上小心螺丝真的不要滑掉，那一颗滑掉真的很难处理。然后就是能不动就不动，如果你的车这个都没有动过，能不动就不要去动它。好啦，那今天这个很不尽责的口头解说就到这边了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